十几年前，天道盟盟主难产，各地堂口大哥齐聚磋商，最后由天道盟济公会会长，绰号萧济公的萧泽宏接棒，担任天道盟第三任盟主。早年他以凶狠闻名，作风剽悍。1982年，当时还是持刀厮杀的年代，萧泽宏就勇枪自重，开枪枪杀仇家。1996年8月，他在万华的阿公店餐厅，只因为敬酒冲突，竟教唆手下当街开枪，波及多名路人，因此被列为制品检肃对象，轰动一时。但最终还是敌不过病魔逝世。目前萧泽宏家属还在研议出殡日期，由于他江湖辈分高，警方也将严加戒备。突发中心台北报道。